他手都应该也脏了。那边其实还有两只，但其实他们就都比较不太亲人。这只好像比较有礼貌一点。来，哎，他可能十五秒才会走动吧。来，哦，这一次是输小肚子。是不是那边比较拍比较适合呢？动作不要太大，因为猫其实很紧张，你一动作的话，它们就被吓跑。哦，它们的舌头。就是舔起来像沙子一样。哎，这样可能他不太喜欢。Hello， 他可能是比较不喜欢别人弄乱他的毛吧。乖，喵，在收容所里面，因为猫都是关着，他们只要一逃不掉，就会采取的那个戒备模式。这应该也是他们的本性。来。来，嗯，好吧，他真的，这样蹲着也蛮累的。它的毛是顺着坡，免得给它弄乱。哇！肚子怎么大？哦，也许改天我买一个逗猫棒，看它会不会想要玩。那我就先这样吧，那我先走，拜拜。